月薪3万的人吃饭。支付宝到账。我工资20个加餐了，老板娘，我要不是他。月薪5000的人吃饭。支付宝到账。对话公司，老板，我要不是他肉。还是如此就可以。月薪3000的人吃饭。支付宝到账。我工资了，老板娘，他家饭。这个，还这个，老子3个不要，其他都吃不上。兄弟们，出来吃火锅了，给老子发工资了，床嘛去充饥，老子请客。